我是孔明，我们在这里要挑选挑夫。啊，你能够跳罗芳吗？在古建里，能跳得起罗芳走一圈，我们有锦囊相送。大家好，我是阿雄，这么近俺们来到洛带古镇，俺们是成都客家人的一个古镇哈，这么近带大家来参观一下。啊，你是俺们庄老师啊过来了。啊，那庄老师哪个两个是你的行李哇？我都是孔明开街哦，秦相的丈夫。哦，哦，两个是古装的。哦，两只是庄老师的道具。啊，那还有个音箱，他是两个音箱，俺们都要拿到一个。洛带古镇地方，俺们给你宣传俺那个客家文化，还有那个三国文化，我那个影响太哦个，好干的。西的影响。哦，那个是西的影响。哦，那个还是放到太阳，老你。你们的喜欢来洛带古镇聊的朋友，下次俺可以来聊哦。现在有两个板上很方便，靠两个干多影响，直接拖到去吃的。那就再现一个三个时候可以改革的过程。哦，就这是刚才的呢，就是好改革意识。哦，两边还有电，哪里两边可以通电啊？张老师，你是接电？一个黄色的世界，我拜的太尊敬。哦，张老师。过几多童年岁月。来，兄弟们，好改革意识，好力量的奇迹哈。哇，三国时候的刘备一心匡扶汉室，恢复中原，所以打的是汉。哦，汉室的。嗯，害他一个汉，要恢复汉室。诸葛亮到开街的时候呢，洛带开街的时候，已经是刘备先帝室了，刘备不在了，是阿斗了，是天爷爷爷赖着了。然后呢，我准备北伐的时候，发现箭子上的洛带呢，可以的。粮食总转战，当时的物资呢，驼光兵上岸到五凤溪哈，五凤溪那边就靠挑夫啊，开胆子给你开，开胆子给你开过来，开过来后呢，又用三轮车，三个时候叫木牛流马，木牛流马运往前线去打仗，就准备北伐，去北伐。噶，郑子崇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地方。三个时候就开始的，是从诸葛亮来开始的。也是让你庄老师往山了哈，你儿子主持两个仪式，祝你好日子。哇，你看哈，庄老师做汉服的两个过程哈，你做的老汉服了，而且都中毒了。大家看庄老师做的两套衫，那个汉服穿来个宁波哈，你把你。猜得出来的朋友，你的话像来着宁波，你看到两只道具，且应该都猜出来了哈。哈哈哈。俺的女生奶奶还得整了两个旗子哈，啥子都要用的，好改意思都要用。有哪位朋友过来要孔明的锦囊呢？记得，孔明开街挑这副，谁会不激动？有奖品，有哪个参与？参与一下。别来吧，参与一下嘛。然后呢，今天我在这里要香火锅，还能接能够吃我的牛牛角马，能够挑我的扁担，还挑扁担，或者我们这里总监的孔明，还有香火料，还有神秘礼物献给你，愿意参与吗？愿意。好，唐杰，即将上演。同学，走。他是爱劳动的好孩子，我就送你一个锦囊妙计。我是孔明，我们在这里要挑选挑夫，看你能不能挑罗芳吗？在古镇里，能挑得起罗芳走一圈，我们有锦囊相送。OK， 凤楼，空的吗？空的可以。海棠，凤楼，我特楼，都是你们不能错过的打卡点哟。就是要来锻炼一下，更是数不胜数。走一圈，走一圈。天鹅蛋。以前挑过担子吗？挑过，挑过。没有是吧？第一次挑担子，好。医生，俺的孔明给四位要老了哈，他只举两个旗旗。女儿减轻。
那个好改一时，马上跳好死了哈！俺的亮亮关门了，俺的看关门，门关到哈子好难改，太夸张的裸戏了哈！两只黑裸带古筝的整治潮，一次俺那个意思就杀过来哈，钟老师啊忘三胡了，怎么你好老牛裸带古筝亮亮，好的啊，有汗来了哦。哦大哥有喊来走了张老师两的啊好怎么你没看到张老师两个好改原来都能了解的过那你看看你还有两个好改的意思因为两个好改意思的视频时间有点长所以阿雄呢就分级的视频了发应该有很多朋友都能看过所以大家可以关注一下